欢迎回到晨光第一线。我们每天的脚步都是匆匆忙忙的，你有没有注意到，在你身边有一些人忙碌不为自己，而是为了他人？诚心诚意这个单元就是要带你看看他们的故事。随着人口老化，本地越来越多人会需要使用轮椅或者助行器。可是当轮椅坏了或者需要维修的时候，那对于使用者来说真的很麻烦，而且呢也是一笔额外的费用。本地就有一小组热心的义工朋友们，他们加入了 Kampong Senang 清安村慈善与教育基金会属下的一个培训中心。那么在那里，他们专门学习怎么样修理轮椅，帮助有需要的人。而且很难得的是，在这里修理轮椅的义工们很多都是家庭主妇。62岁的陈德福一向来对维修工作很有兴趣。9年前，他将自己的兴趣和维修技能结合，创办了行动辅助器材服务与培训中心，希望训练出一批懂得修理轮椅的义工，帮助更多有需要的人。我的这一班义工已经跟我6、7年了。每个星期3、星期6都会有一些义工，他们会来我的这个中心，跟我一起修理那些轮椅。所以这些轮椅呢，他们来的时候，我会告诉他们有什么问题那么他们就会根据我所给他们的指示去修理。陈德福在清安村慈善与教育基金会工作。而这个培训中心是清安村慈善与教育基金会旗下的一个机构，中心每年会收到新加坡扶轮社几千元的资金。培训中心大约有10名义工，定期帮忙修理破旧的轮椅，而当中有许多女性义工。从我开始做这个在这边设立这个中心的时候，他们就自动自发的来登记。开始也没有什么很大的期望，那么没有想到他们会继续跟我一起做了7、8年这是一份不容易的工作，时常都会受伤也很肮脏的一个工作所以他们选择在长期这样来我这边帮我们做这个修理很难得，也非常的感谢他们，因为这是一个团体的力量。中心里的义工们除了有家庭主妇之外，还有退休人士。维修的工作很辛苦，可是这么多年以来，他们也从来没有埋怨。开心因为一群朋友在这边，好像每一个轮椅都不一样的，这是我们的挑战就要每次要学了。因为很多人都是好奇，因为你每次回去都是臭臭的，你真的很喜欢整天流汗吗？不想做女人味吗？不过我觉得我们在这边是很开心，因为我们有几个好朋友，我们这边除了做义工，我们也是一起聚会，一起吃饭，所以我们也是结交了好朋友啦。有需要的人可以把损坏的轮椅拿去位于淡滨尼的中心维修，而且只需要支付零件的费用就可以了。那么为了进一步减少更换零件的费用，陈德福就经常四处去收集旧轮椅，把他们还可以用的部分留着，以后当2手零件使用。这么一来，需要修理轮椅的人只需要支付几10块钱就可以修好轮椅。而为了帮助那些因为轮椅坏完全出不了门的有需要人士，义工们每个星期2和星期4也会到新加坡各个角落的祖屋楼下帮忙修理轮椅。这辆车就好像是我的 mobile clinic 车上呢又有很多的工具啦，有很多的那些零件那么星期2、星期4我就到那些主屋帮忙那些需要的家庭，有时候把他们的轮椅推下来那个楼下，我就在楼下替他们修理啦，就替他们换那些轮胎这样所以一方面能够来到主屋楼下跟他们维修的话，方面就是可以省下他们很多老人家的时间因为很多老人家都不方便出门的，所以他们在家里如果轮椅有问题的话，就是给他们很多的不方便，因为轮椅就是他们的第3只脚所以他们需要轮椅来在家里活动或者去楼下买东西所以如果轮椅有坏的话，我都告诉他们最好就是快点打电话给我，那么我来家里在楼下替他们修理，
之后他们可以很放心的去继续的用。义工们9年来，每一年都会修理几千架轮椅，而这个数字每年都在增加。Very grateful to him 嘛，很感恩他这样子帮忙我。我听到他的数目跟我讲60块，我觉得我可以付的，我很高兴。每次有什么问题你可能。Thank you very much， 真的很感恩。Thank you very much，Thank you very much。OK，Thank you。OK， you too。从一架破坏不堪的轮椅，忽然间换了轮胎或者是换了扶手，那个修理了之后他们又可以重新再用的话，他们每个都很高兴。我们没有要求什么，可是能够看到他们每个人都这样开心，我们也是很高兴。陈德福强调，他们只为有需要的人士提供轮椅维修服务。他们可以把需要修理的轮椅送到位于但宾尼的中心来维修，不过最好事先拨打中心的电话来预约。那如果你看了这则故事受到了启发，也希望成为一名维修义工，帮助有需要的人，可以上他们的 Facebook 网页了解更多的详情。今天的节目就播放到这里，感谢收看《晨光第一线》。如果你想重温我们的节目，可以到我们的 Facebook 网页或者浏览8频道新闻及时事节目网站和下载我们的应用程序。我是知音，我们明天再见。